涵盖不一样的声音要表达的内容。所以声音都是心理状态，心理状态的一种语言的表态啊。那第七个叫世所共存声，就是世俗性的声音，就是菜市场的吆喝的声音啊，左右邻舍聊天啊，垃圾车来的声音啊，这些都是一般生活上里面的碰撞的声音啊，锅子与铲子的撞击声啊，等等这些啊。诚所引声就是圣者之说，也就是圣者他们所说出来的这个声音啊，这个声音里面最为珍贵的是声音的内容，对不对啊？这个内容呢是无是非的内容，所以才叫做诚所引声，就是圣者说出来的声音，那它就是一个清净的，要带领我们的，它最主要传的法要。严禁菩提教育基金会自成立以来，护持佛法不遗余力，为法轮常转正法久住，敬邀社会大德发心赞助弘法经费。若蒙捐助善款，请汇邮政划拨账户，账号2271880722718807，户名财团法人严禁菩提教育基金会。严禁菩提教育基金会敬邀您护持弘法，共转法轮。阿弥陀佛。